还有，我的相貌已经大改，身上并没有半点往日的痕迹。如果只凭你们几个作证，就说我是当年的灵枢，这也未免太过惊世骇俗，令人难以置信。我不想因为一桩清清白白的平冤之举，变成令人揣测、真假难辨的密室。那我这十三年的努力，岂不是白费了？ 我去禀报，小公子，母亲。 正是因为你十三年的辛苦，我才不能让你再受委屈。天下人如果误解你，那是天下人的愚钝，你又何必介意？说实话，我真的介意。我希望你也介意。只有把天下人的看法放在心里，才能够懂得自信和约束，才能够成为一代明君。小叔，这和你说的是两回事。 其实不做回灵叔也不算委屈，我已经做了十三年的梅长苏了，早就习惯了。就让当年的灵叔永远保持大家记忆中的样子，不也挺好吗？ 启禀殿下，丽阳长公主请见。知道了。